声音的。我是咳嗽，我快20多天了。原来我查了这个血管内肯定是没问题。原来就是咳嗽之前是胃反流，胃不舒服，就是老打嗝，一咳就打嗝，把它咳住才好。现在严重的时候，那咳嗽晚上睡不着觉，咳了之后就上不来气儿，就痰就卡完了，就一个小孔很难受，就出不来气儿。就这个状态，现在是晚上不怎么咳了，因为我原来有鼻炎，那时候治疗好了，现在为什么我吃了药就是那个治痰啊，然后就做了雾化，就是化痰的，也吃了中药，现在还是就是那个睡一觉，上午说话倒还没问题，上午说完话，下午就不行了，就不能说话，尽量就少说话。我原来我自己怀疑我咳得太狠，把那个声带给拉伤了，就是声带的充血。因为你这个时间还短，所以先不给你做喉镜，直接给你做治疗，好吧？做治疗咱看看效果，啊。